百年观音亭啊。说殖民期间呢，还有长。没有什么好看的。它是更早的。然后呢，我们这边可以看，看到这个，来小心。庙很多了啊，各种不同的。是吧？坐缆车。缆车速度很快，那我们下去了。好。雾茫茫啊，看不到什么。露营中，可以一直走。路背后。露营。不客气。好高兴跟大家一起来玩。好，赞，好棒，好棒。赞，四海胜，赞。我怎么这么多台？哇，还只要一台呢。对。哦，还有。在露营吗？露营。美丽的领队小姐。领队最漂亮的。没有跟记者说话。游泳。
阶梯了。那我算一算几个阶梯啊？会爬上去最重要。不是哦，300-400个阶梯。没有啦，我记得他说200个。8个。没有，它这个没有连续啊，转个弯就要平的，所以还好了。大路指标，指一下，指这边，走这边，然后走上去了。哦，上面还有一个。就是那个360度，我们就这爬。哦，走这个上去，然后到上面走一圈就下来嘛，走一圈就下来，绕一圈，然后沿路下来。哦，哇，很快哦。哇，就这样而已啦。现在就1000了啦，也还好啦，OK 了。嗨。好，这边也有，看这里，嗨，不赢了哎。露营哦，露营，来过去归队了，归队了。跟他们一起走就好了。这样走啊，来了，上来。上来。好嘛，加油！加油！对了，知道。对，这里有房子。对啊，有房子。哎，校长跟校长，2个校长。2个校长，哦，很荣幸的跟2个校长一起爬山。同游，太棒了。来，用我的相机。露营，过来，他会说，怎么会钩子？你太漂亮了吧！快海见！来这边。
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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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来来来。来了，那个过来了，镜头过来了，有吗？有一个绿色的，快走！哦，来了来了，哎！哦。OK。哎，不是，还有6屁股，我们根本就不同届。我现在是星座的啦。棒，做礼拜用的了，不是打仗用的。露营的，现在变露营了。对，我们要照。哇，这个是叉烧包哎。人生对，11月那个时候帮你们2个做生日，记得吗？记得，我那个场景那个桌子我都还记得，那个有一个那今天呢，我们一定是有2位校长。非常会摄影跟拍照。阿佳。空拍照，对，好，大家一点点意思意思，主要是欢乐。OK，现在大家应该变自己的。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刚刚阿昭那个有拍到吗？啊，没拍到，有了，哪里有拍到？学长、学弟、学妹、学姐，我没有学姐。很高兴能够在马来西亚庆祝生日。今天我的生日。其实我的生日是22号，还没有。提早。祝福大家身体健康，旅游愉快，万事如意。如意。还有没有国泰平安？还有，第一次我们跟你期待那个秀娟一起出来玩，对，这也是很棒，对。有没有听到？以后都一定加一。哎，感谢大家了，真的非常感谢，非常很感动，非常高兴。阿昭来，我第一次参加国内外旅游，碰到这个帮你生日做生日。因为以前都没有在一月份出去被人家庆祝，所以我生日也过了3天了。我知道，我们都知道也是很难得，虽然是过去了，但是感觉还在生日的氛围之中，也有幸跟大家朋友在这个马来西亚我们槟城也希望我们这个旅途大家平安快乐，玩得尽兴，期待下次还有这个第二、第三、第四生日会。别人要预约的比如你要5月的，告诉我5月。1月要感谢我，这是我选的。谢谢大家，谢谢我可以吹到隔壁的。慢动作。一定有100张当中，来永浴爱河，永结同心。校长，来看这里，来看这里，永浴爱河。最好来，最好来是这个宇宙。